怎么会录下先生打呼的影片？太太被告上法院了呢？在桃园有一名50岁的王先生，他因为睡觉的时候呢会打呼，而且很大声啊，让太太没有办法睡。于是呢就协议说呢来录下这个打呼的状况了。不过最后呢，这个王太太把影片呢放给王先生的朋友看，害王先生被嘲笑了。王先生呢因此非常的生气，一怒之下就怒告太太妨害秘密。 我的天呐，可不可以别再吵了？如果你的另一半睡觉打呼太大声，你会怎么办？我可能就跑到别的房间去睡吧。要是我是他老婆的话，我就动他一下，他就不会打呼了。但桃园一对夫妻竟然因为打呼闹上法院。王太太因为不满先生长期打呼，害她无法入眠，协议录下打呼声听听看，但这影片竟然还流入王先生朋友耳中，害他糗翻了。王先生一怒之下反告太太妨害秘密。夫妻之间告到法院去不必要啦。我觉得夫妻本身就是应该要互相体谅啦。事后，检方判定王太太没有散布给不特定的多数人，妨害秘密不起诉，改以无故摄录他人非公开活动罪嫌起诉了，可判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或者最高30万元，罚则其实比妨害秘密还要重。所以呢，别以为给1、2个朋友看没什么，不仅夫妻失和，还得负上法律刑责。记者黄俊杰桃园报道。